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龙阿喜。今天我们来采一点这个清明菜，也叫鼠曲草嘛。你看，现在到处都是，一大片的。你看这个鼠曲草现在的特别漂亮哈。鼠曲草具有祛风解表、化痰止咳的功效啊，还可以降血压呀，然后对女性也特别好哦，还可以治白带异常，所以很多女性朋友非常喜欢吃这个。现在已经开花了，这个时候，但这个花有人说太老，但是这种花效果更好啊，这种花。像我们之前把它拿去做成清明果嘛，特别好吃。这种也可以烫着来吃。看这上面有层棉一样，绵绵的这种叶子，这花呢特别的漂亮。哇，这一株很漂亮，你看，这个这么大盘，像盘一样。把它根拔起来看一下这一株，特别的漂亮啊！哇，它的根系很发达，你看，很多这种小根啊。哇，它的根特别的香哎。好像那种党参一样，漂亮。今天来采是采给一个网友啊，之前一个网友说很喜欢这种草，他说他们那边没有嘛，叫我采一点给他，所以我今天有空来采一点给他。边采，然后一股香味都飘出来，非常的香。采了很久，这个比较难采，因为一朵一朵很小颗。好了，这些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回去了。喜欢我的视频可以关注一下哦。哇，那边有蕨菜，那个蕨菜很大条，你看那边很多。哇，这个也是美味，我们下次来采吧。现在要吃中午饭了，回去了。